来来来来来，先测试，先从心里想一下嘛。第一烧这个死了，这个死了，这个生一只，这个变二一。第二烧这个变这个死了，这个好应该就是这个样子。哎呦！收敛嘞，真的啊，真的变三三三三三三二三三三三三三二三一耶。有人说会停啊，我就想看会不会停啊。超过十四次了吗？但我其实有点没有感觉，好像快十四次啊，应该十二还是十三了。哦，有啊，哇，哇操！你说，你对面说，我上线了吗？干，这样会烧线吗？好想知道、啊，有没有再一个 defile 啊？我按完直接结束，会不会直接轮到我？没有。我们开下去，我直接开始睡觉，好累哦。好，再来，再待会再测第二个，这样睡十四发哦，但十四发不能解决问题。恭喜嘞！再来一个，哎，我还有地方哦，我还有一种。你在心。他的最破三兵器的玩具啊！哦，这是我要测另外一个，但这测我猜测出来应该结果一样。我准备好了，我不先讲。哎，你看我怎么快死了？写法加一三。四张烧，四张烧可以抽一张，不用少扣多扣一滴血，少扣一滴血。好，所以我现在看我材料什么，这个，稍微查一个底牌啊。好，是这样。哇，我靠，这玩意要挡我哎，不然我等一下一拳就死，一拳就走。也可以先下这个啦，这样我可以省一张法力，省一点法力。我要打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下这个。我先把我材料需要的前边先下一个，反正他不一定会接啊。加吧，这样子吧。但不要解这个，求你，这是我。干，我他妈死了！没事。我的白痴，我要重做了。我现在要重新再做一只了。还有五分钟再做一只了。你比鱼还臭。我现在一二，我还差一个法伤的。我有放飞刀手嘛？干，这队友有放飞刀手。打二十一二。
干啥呢？就哦，拿打脸说不定会解掉。好，飞刀手有飞刀手这个，然后我剩两只无敌，差一只嘛，差一只无敌跟差一只那个。其实我觉得这个没有很难，不过这个就干，我不能先下飞刀手，我飞刀手下一下，他就场上就没了，因为他就是一只提供战场的那个啊，这个说不定在德里面可以摆，剩六张牌还没有找到答案。它是一个生物型的永动职业。哦，来来来，亵渎，还差一张，差一张这个。你看，它就是一个生物型的永动职业。我自己觉得这张蛮强的，但现在讲可能没有人相信我。装甲衣服可以先给他把装甲衣服。愚心问，尊下凡。然后这个找一下。有卖，还是有卖。发出一个。我把放轻松。这是派对。两张里面有一张是。哦，干！没有跳，古尔丹对上，干先下，他一直说右手说，他一说纸上包大雕，搞屁呀、啊！你这样跟大家怎么玩？就是你的恶，没有人跟你玩了。我在想烧十四伤这个设定到底是不是好的，而且为什么就是你为了这个改小马，然后你又设定上去，奇怪。虽然梁是讲一个情况，我也是可以接受啊，就是彩虹小马配亵渎一定可以清场太强，不过。而且你这两个东西还不用同时下，它不像火山一次火山或者一次火山之类的这种情况可以，不是可以避免，而是一次火山至少不能分开，不能先丢，因为小马几乎没有办法被驱逐，几乎没，不然就是这乱干，不然就是小马，好吧。正因为小马几乎没有办法被去除，所以这个被封可能可以接受，但应该有更圆滑的做法，比方说那个小马改高一倍啦，或者是不是改高一倍，小马改血量或者什么，因为这样子要凑出无限。无限那个伤害就比较难一点。有卖还是有卖？打死。还有什么问题？小马加亵渎现在没有用啊！以前小马加亵渎可以把人刷死，就是无限刷把一个人，就也不是无限刷，就是把人刷死啊，就这样。干，我怎么还是找不到？白骨快找完嘞！我不要地狱烈焰，我把皮丢掉。成就，这个你咋的？啊，这下去了，干，那我先下，那算了。
还有外层格子，再下不了。加地面开始。纳沙塔尔，我要想一下，他有火箭手啊，他有火箭手的伤害，这应该是我等一下打一打会不小心死掉的情况之一。抢一了，抽一张。好吧。成交。干，还是没抽到，没有抽出，那八九可以。好，谢卢德一只了。所以差法伤或法伤跟第二张血毒果。别上去！我刚才发现我的手牌器有三张是零。但说不定灌你了，有没有？等等，哦，不是。好，法伤来了，所以法伤磨免，发算一下，法伤磨免，哟，这是法伤，食尸鬼法伤飞刀手，差另外一只这个，我就可以测试我想要干的愚蠢事情了。这个东西很愚蠢，如果你觉得你现在累了想去睡觉的话，你可以先去睡觉，因为这个东西测出来也没有屁用，这对国家兴亡一点帮助都没有。我已经抽到排骨剩九张，我他妈还是没有找答案。而且我现在一直要甩手牌，很烦。好，这也可以先丢下去，让它提了。是不是他有那个？为了那沙塔尔，这地狱都不能丢。先抽一张吧，剩十滴。哦，双法伤，干，双法伤没有用，我要另外一只，剩七张。我可以先这样子，先撞哭了。我觉得这张可能可以进那个，我不能保证，但是我觉得。干不能保证，就是觉得废话。好吧，那应该不行。我得必须把酒干十张的手牌花。也许我不小心，也许我等一下会不小心被火箭手冲死。这张应该可以进吧？虽然六人在五上有点微，但是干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进。好，我还是没有找到。我妈，我不要。给一只法伤加一。于兴伟，最下牌。于兴伟，最下牌。我两张血已经满到，我的助手开掉。现在不是射不射到十字箭的问题，是我快要死掉了。干！我现在他说一个卢王火箭手灌我脸，我死、欸。我一直绿牌绿到这个时候找不到牌、欸，妈的，怎么会这样？那我们就只能先示范一次啊，先示范一个没有飞刀手版本的。干不行，我想要示范一个有飞刀手版本的，那我还要再绿一张。啊！所以你会不会死在路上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觉得我会死在路边、啊。干，我没有牌，我可以空丢一发亵渎吧？对不对？先空毒一下，然后抽一张牌，然后用这个吧，然后这个挡到了吧？另外一个王送者在哪里啊？干到我被子打死。你在谢你。我倒数二，那一定抽得到了。谢梅。福利，你今天出门是不是没有擦屁股啊？干，这样费用够吗？应该还是可以吧。一二，我先把怪撞一撞，因为这你需要格子。首先，我需要
对吧？是一张嘛，所以这张一定是这张嘛，不是就投胎啊。所以我需要先把它撞掉吗？我想一下。哦，不用。要把它留着。所以我先丢王玉魂师。这样，等下我费用够吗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零，哦，可以，没事。反正你现在不懂，你现在一定不懂我要做什么。我他妈也不太确定我到底这样做。四五六七八九，抽起来了。然后对，就看到最后一个王送者。那我先王送者给他免疫。先做这个东西。我先用法伤给他加一百万。再用这玩意儿给他免疫。干，不行，这用不够。我拿错了吗？一二三四五六，下这个法伤给了。下这个法伤给了，哦，我算错了啊！嘎，那我只能，那我还是只能做小的啊，小的就是再给他这个、啊，烦呢、欸。我感觉到你在挣扎。好吧，处理你是个智障，因为这张没有被降到，都已经降两轮了还不够，不行啊，不行，我连抽到那一张都不行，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已经不行了，就是我应该把两个分开打了，就是我这一回如果可以把这玩意解掉，不行，我等下皮要死掉，算了算了，或者是我刚可以先打这个，然后赌这个出草弓，然后我可以过一会儿再做，不过我们可以做没有法伤版本，没有肥刀版本，这样，所以确定了嘛，所以他这回免疫了，然后丢这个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去睡觉，他再来会跑很久很久。我先确定一下有没有两分。好，这样跑很久，跑很久。哦，可以耶，配飞刀手好像可以耶，干只是竹林你他妈你要弄到什么时候我也不知道。但我觉得这种东西一定会单挑。你看，如果这里飞刀可以下去挂魔棉，妈的对面早就爆炸了。只是发一发三刀的，对面也顶不住。他游戏是不是变慢？他食尸鬼爬出来的时候，就是开始变慢了。但是结束了吗？可以动了吗？可以动了。要买还是要买？对啊，我刚拿这个挡住七七兽六。这次你赢了。但我觉得他应该是越来越强，也没有到无限伤害了，但是可以打，应该是可以打五十几滴啦，五六十滴。可是最难的是那两个免疫都要拿到，要同时拿到那两个免疫，或者是干有什么方法可以刷？因为我那个时候最简单就是想到飞刀手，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无限刷，然后刷出一个超大的伤害，好把队友打死？不行。然后另外一个战术是。